大家好，我呢就是本期视频的主角，一颗黄不拉几并不起眼的黄豆。哎，没错，这就是我，颜值和味道都不在线，但其实你可以变身为各种模样，只要你肯努力，你就能可甜可盐可攻可瘦。在变身前，你要在冷水里泡上一个晚上。哎呀，好冷呀。 One night later， 泡完澡以后呢，你就变得饱满水润有光泽。哎，准备变身咯。哎呀，好怕怕呀，这是要把我扔哪里去啊？用石墨研磨才能磨掉你原来的样子，重塑一个全新的你。哎呀，好疼呀，头也好晕呀。 Coco 小助理，不要再磨啦。哇，这白白的像云朵一样的，这还是我吧？当然是你啊。通过研磨，你就分成了两部分，一个是用纱布过滤出的醇厚的豆浆，还有另一个你是留在纱布里的绵软的豆渣。是喜欢豆浆的你，还是豆渣的你呢？谁渣啦？你才渣呢！当然是喜欢豆浆啦，又香又醇。开中大火把豆浆煮沸，如果没看着火的结果就是……关火！哎呀，出来了！哎呀呀！赶紧把上面的浮沫给撩掉一点，然后转小火。小火再煮十分钟。哇，纵享丝滑就是我。加一勺糖，你就是一杯甜甜的豆浆啦。全新的我味道怎么样啊 ，Coco？ 哇，又香又滑，自己磨的豆浆就是香醇。哎 ，Coco， 你又在干嘛呢？煮熟后的豆浆还可以用它来挑豆皮啊。那旁边的衣架是干嘛使的呀？我的自制晒，我的自制，我的自制晒腐皮架。我太难了。小火温热豆浆，表面会结出一张豆皮。哦，我变得又轻又薄，薄如蝉翼。筷子斜插进去，眼明手快，往上一抬。现在知道我这个衣架的作用了吧？可以把豆皮晾在衣架上晒干。把筷子竖起来，再挑一张。有人知道这是什么吗？改变一下形状，它就是一张腐竹了。原本轻飘飘的我，现在又厚重了起来。去阳台上把它晒干。The next day， 这个就是晒干的腐竹，取下来呢就可以长期保存了。哎呀，我怎么浑身僵硬，动不了了呀？因为你已经被晒干了。辛辛苦苦两个小时，就这么一盆了。晒干又把我泡软，这是什么神操作？晒干又泡软后的豆皮会更有嚼劲。加入生抽、醋、葱蒜、白芝麻、辣椒粉调味，再淋上一勺热油。哎呀，怎么把油浇在人头上啊？用热油才能激发出葱蒜的香味，柔嫩爽滑，鲜香火辣，完全不能想象你之前还是一杯豆浆。不想挑豆皮的话，豆浆还可以冲豆花。先用凉水把内酯调开，不知道什么是内酯，总知道什么是内酯豆腐吧，就是一种能把豆浆凝固的食品添加剂。豆浆煮沸后降温到85度左右，到时间了，这个温度最合适冲入内酯，如果温度太高或太低都不能凝固成豆花。 10 minutes later， 凝结得非常好，上面有一层泡沫，我们可以把它这样把泡沫刮掉。这次怎么我又感觉脑袋昏昏，浑身软绵绵的。说 Coco， 你都做了些什么？做豆花啊。我比较喜欢吃咸口的豆花，你们喜欢吃甜的还是咸的呢？生抽、榨菜、紫菜、虾皮，淋上香油和小葱。啊，我看着我自己都觉得好美味。舀上一勺，入口即化，柔嫩爽滑，瞬间回到小时候。吃不完的豆花怎么办？放入豆腐盒里，上面压上重物，把水分挤干，就是豆腐了。哇，什么东西压在我身上好重啊，我都快要哭了。 15 minutes later， 压的时间短一点，15分钟左右取出，这就是一块嫩豆腐。经过生活的磨练，我变得坚强，眼泪早已流干。 Coco， 这是什么？这颜色看上去有毒。这可是上好的抹茶粉，为了让你变得更美。嘿嘿，你看我美吗？泡软一些吉利丁片，加入热豆浆中搅拌搅拌，让它融化。把刚才的嫩豆腐过筛磨碎，把刚刚凝固的我又打碎了，这脑回路。磨碎一点才能和豆浆吉利丁混合均匀嘛。
再加入刚才调成糊状的抹茶。可是好像哪里有点不对，怎么有那么大的颗粒感？就说你刚才脑回路不对吗？我错了，应该在最开始就把豆腐粉身碎骨，然后再过一下山，就变得细腻没有颗粒感了。哎，这是要把我放到哪里啊？好黑好冷啊，救命啊！ 4 hours later， 哇哦，凝固了，可以装饰了。撒上一勺蜜红豆，糯米小圆子。豆腐也不像豆腐，甜品也不像甜品，我到底是什么呀？你现在是一份抹茶豆腐，身价瞬间翻了好几倍呢。哦，そうですね。之前的嫩豆腐继续压2个小时就能变成一块老豆腐。唉，岁月蹉跎，青春不在，脸皮也变得比以前更厚了。哎 Coco， 你这次又在我头上撒些什么呀？这个是毛霉菌，要均匀地撒在老豆腐的表面。什么霉菌？这可是种有益菌，对你可是有好处的，过几天你就会变得又可爱又香喷喷的。盖上布让它不见天日，找一个阴暗的角落放2天它就长毛了。就这边吧，又阴暗又温暖。 2 days later， 奇迹的时刻，准备。哎，我怎么浑身长白毛，还有一股怪怪的味道。哦，我忍不住想摸它一下，我感觉很柔软的样子，像棉花糖，压下去它很难再弹回来。你看，原来这就是传说中的毛豆腐。哦，原来是有韧性的。哦，这样的，是这样子的。哦，然后拿在手上它就没毛了。把上面的白毛压扁梳理平整后，就可以放入平底锅煎啦。记得把侧面也煎一下，不然有可能你会吃到生的毛毛。上刀山下油锅，我到底还要经历些什么？撒上一些烧烤的调料。这还是我第一次吃毛豆腐，来尝一下味道怎么样？毛豆腐有一股特殊的香味。嗯，真香。咬一口感觉外皮酥脆，内部有点像奶酪的那种绵软口感，也可以说类似于腐乳和豆腐之间的那种柔软度。嗯，总结的那是相当的到位呀。怎么没完没了了？做完毛豆腐还要做什么呀？来猜一下，毛豆腐还能做成什么副产品？难不成是臭豆腐？把盐、辣椒面、花椒粉混合均匀，把毛豆腐在白酒或酒酿里滚一圈，再到刚才的调味粉里也滚一圈，放在密封盒里发酵一晚。 1 night later， 用热油烫辣椒粉，自制一份辣椒油，等油冷却以后倒入罐子里，盖住所有的毛豆腐，继续发酵一周，你的辣腐乳就完工啦。哎呀，所有黄豆的作业全写完了吧，真累死人了。难道你已经忘了最初的豆渣了？豆渣，豆渣不是用来喂猪的吗？即使再不起眼的东西也有它的用武之处。加入鸡蛋、黑胡椒、盐、葱、面粉、淀粉，搅拌搅拌，混合均匀，就能变成一份美味的豆渣饼。学渣也能变学霸。轻轻地揉成一个球形，再把它压扁，放入锅内，用少许油轻煎，两面煎到金黄色就可以出锅了。咬一口，外脆里嫩，石磨磨出来的豆渣果然超级细腻。黄豆之旅就到此结束啦。回看我整个人生，我可以变成各种形状、各种口味，把自己变得更好，成为各种可能，但绝不能忘记自己的本体和初心。我还是我，那颗黑黑瘦瘦的黄豆。